大家好，我是二话。黄瓜我们不要总是凉拌着吃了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黄瓜不一样的做法。出锅后口感特别的脆爽，下酒又下饭，请跟随我的视频一起来看一看具体的操作步骤吧。首先我们准备两根青皮黄瓜，然后在黄瓜上撒上一些食盐和面粉，最后往盆中倒入适量的清水，把黄瓜清洗干净。因为加入了食盐和面粉，可以有效地去除黄瓜表面的农药残留和杂质。黄瓜清洗一遍后，我们把它控水捞出，再次放入大盆中，然后再往盆中倒入适量的清水，把黄瓜彻底地再清洗一遍。经过两次的清洗，现在的黄瓜已经特别的干净了。我们把它控水捞出，放在菜板上，用刀切去头尾，再用刀把黄瓜从中间撇开，让黄瓜一分为二，然后再二分为四，用平刀把黄瓜的花瓤切掉，这样既方便又快捷，而且切出来的黄瓜也非常的漂亮。瓜瓤切掉以后，我们在炒黄瓜的时候就没那么容易出水了。接着把黄瓜改刀切成片，刀拿成45度，把黄瓜切成斜刀片，这样切出来的黄瓜特别的美观。黄瓜全部切好以后，我们把它装入大一点的盘中，准备几颗大蒜子，趁它不注意的时候把它拍扁，然后再改刀切成碎末。拿出老姜，也用同样的方法先拍扁，然后再改刀也切成姜末。姜蒜末全部切好以后，我们把它一起装入小碗中。准备两个红蟹椒，用斜刀把它切成马蹄状，主要是给黄瓜配一下颜色，不喜欢吃辣的也可以选择不放。辣椒全部切好以后，把它装在姜蒜碗中。准备4根小香葱，把它改刀切成葱段，葱段切好以后，把它装入小碗中。拿出一块不是很正宗的五花肉，把它改刀切成厚度均匀的片，肉片切好以后，把它也装入小碗中。再准备一个小碗，调个料汁，放入少许的食盐，少许的鸡精，再加入少许的胡椒粉，加入一勺白糖提鲜，然后再放入一勺生抽，一勺蚝油，最后再加入一勺玉米淀粉，往碗中倒入搅拌碗的清水，拿出汤勺，把所有的调料都搅拌均匀，直至调料全部化开。锅烧热，往锅中倒入适量的食用油，油热后转小火，把我们切好的肉片倒入锅中，用锅铲翻炒肉片，炒出肉片多余的油脂。肉片炒成这样，微微泛黄就可以了。接着把我们切好的姜蒜辣椒也倒入锅中，继续用锅铲翻炒。姜蒜辣椒翻炒出香味以后，把我们切好的黄瓜片也加入进来。这时候我们就要开大火翻炒黄瓜片了。在炒黄瓜的时候，如果用小火就特别容易出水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都已经看到这里了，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所帮助的话，麻烦兄兄您发财的小组帮我点赞评论与转发哦，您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，再次的感谢你们。黄瓜在锅中翻炒10几秒后，淋入我们刚刚搅拌均匀的料汁，继续用大火把料汁和黄瓜搅拌均匀，使至每一块黄瓜上都均匀的裹上料汁。黄瓜全部翻拌均匀后，倒入我们切好的葱段，继续开大火把葱段翻炒至蛋酥。翻炒7-8下以后，就可以出锅装盘了。
这样一盘吃起来特别脆爽又特别下饭的小炒黄瓜我们就已经做好了。这样做出来的黄瓜经济实惠，成本不足10块钱，而且大人和小孩都特别喜欢吃。如果您也喜欢吃黄瓜，不妨收藏起来试一试吧，结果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。